欢迎来到小文的频道，每天更新爽文故事，喜欢的话点个关注吧。故事开始，怀孕2个月，我吃什么都吐。自从发现吃榴莲能缓解后，我总在冰箱里备着。晚上，婆婆又做了一桌子肉菜，我看到后立马冲进卫生间吐了个痛快。打开冰箱，发现囤好的榴莲早就空了，我赶紧让老公去买。没想到婆婆爆发了，一桌菜没有一个合她胃口的吗？一天到晚伺候人还得受气，就惦记着那几百块钱一个的榴莲。老公冲过来给了我一巴掌，你是不是给我妈脸色看了？我立马回屋子反锁房门，给爸妈打电话。这个家我不要了。临近过年，我查出了怀孕的消息，全家都欢天喜地，婆婆更是给我包了个1000块的大红包。哎呀，半年了可算怀孕了，这可真是个大喜事儿。贺光，你可要好好照顾宝宝和你媳妇儿。虽然不在我和贺光的计划内，但宝宝的到来也让我非常开心。没想到第7周时，我呕吐剧烈，严重时喝水都费劲，我迅速消瘦了下去，越来越焦虑，嗓子吐出血，喉咙里面像有刀子一样。去医院检查，甚至有胚胎停育的危险。给爸爸打电话说了现在的情况后，他沉默良久，这孩子就是冤家来的。姑娘，实在不行咱就不要了。听到我爸这么说，贺光十分害怕，当天就把婆婆和小姑子都接了过来照顾我。小姑子刚念高1，来了之后常常与我聊天，逗我开心，我心情好了不少。傍晚，婆婆又煮了一桌子的肉。婆婆，您能煮一些清淡的吗？这肉我真的吃不下去。文思呢？你现在什么都吃不下，我多做肉，你只要能吃下去一口，那孩子就多一口营养。再说你男人在外面累了一天，也需要补补身体啊。小姑子看我实在吃不下去，便领着我下楼遛弯。路过水果店，我突然闻到了榴莲的味道。我进去之后，凑近榴莲，出乎意料的，这次闻到味道居然没有丝毫不适。妹妹，我想吃这个。小姑子闻言十分惊喜，老板，赶紧帮我嫂子开一个。我吃了半块也没有吐。回到家，婆婆和老公闻言也很惊喜。那之后，榴莲简直成了我的救命稻草。一天晚上，我和小姑子散步回来，婆婆和贺光阴沉着脸，沉默地坐在沙发上。见我进来，婆婆没了往日的热情。文思呢？听门口买水果的小哥说，这榴莲最便宜的也要几百块一颗呢。我点头称是。那你昨天就拿了2颗回来。贺光打断了婆婆的话，妈，有什么事情吃完饭再说吧。我和贺光都是名不见经传的小明星，说是明星，连108线都算不上，没有出镜机会，去拍网剧露脸赚钱。就这样在网剧剧组遇见，大家聚在一起休息吃盒饭时，我们在一起聊天，发现居然是大学校友。有些事情求不来，我们2个也都不是追求大红大紫的人，加了联系方式后慢慢相熟，志趣秉性相投，自然而然就在一起了。没想到刚刚在一起半年，他就被投资方女儿看上了。当时那漂亮女生豪车名表砸了不少，我以为他会松动，可他坚定地牵着我的手，直接拒绝了他。这是我女朋友，请你跟我保持距离。贺光是我的初恋，看到如此场景，我深受感动。后来那女孩没几日就喜欢上了组里的另一个白面小生，我本以为事情就此结束，没想到导演以实拍为借口，把我们一堆人拉到山沟沟里。当晚结束工作，我们乘着车行走在山路上，行至半路，我被人从车上扯了下来。那人面目狰狞，不用我说，你自己应该知道得罪了什么人。车上有人面露不忍，但也都无动于衷。我被剧组恶意扔在了鸟不拉屎的山道上，看了眼手机，只剩下不到5%的电，怪不得我早上明明把充电器放进了包里，刚才寻找时却一无所获。趁着手机还没有关机，我把定位和事情经过进行了群发。我刚到这边工作，没有什么朋友，父母都在外地，肯定是赶不过来。给贺光打电话，只换来几声忙音，随后便是那刺耳的电量低警告。因为刚刚同事的态度，我对贺光也不再抱有希望，马上就要黑天，信号在这里显得格外吝啬，时有时无。我顺着乡道，想着找个村庄或者有人的地方就好，可惜把我扔在这里应该是精心规划好的，真是前不着村后不着店。已是初冬，手机关机之后，我不敢往远走，怕自己彻底失温或者遇到危险，就在附近瓜田旁的废旧小屋待着。这小房子应该是瓜田成熟季节，农户怕人偷瓜临时搭建的，现在废弃在这里。幸好我本就怕冷，穿了羽绒服，还不至于冻僵。我蜷缩在小房子里面，身边除了黑暗，就是烈烈风声伴着远处不知道什么发出的杂声，不敢向外看，
总感觉那黑暗之处会有可怖的东西突然出现。我以为就这样一直挺到白天，没想到过了几个小时，远处有隐隐约约的鸣笛声传来。我一个机灵，冲到马路边，果然远处有灯光闪过。喂，贺光，我在这里。我听到我的声音带着哭腔，行驶了100多公里，他过来接我了。贺光风尘仆仆地出现在我面前，一把将我搂入怀中。眼前替我说话的人和那天满是疲惫与担忧的贺光重合。我不再言语，坐下吃饭。桌子上一点绿色不见，我看着油腻腻的菜尝了一口，齁咸的口感配上红烧肉的腻，即便是瘦肉部分也难以下口。我胃里顿时翻江倒海，忍不住跑到卫生间。因为妊娠反应严重，只能靠一些水果和小番茄过日子。就这样过了2周，那天我照常从冰箱里拿出来榴莲，婆婆瞥了一眼，文思呢，你还是少吃点这东西，孕妇吃榴莲会上火的。我实话实说，妈，我知道孕妇得忌口，可我真的其他东西吃不下啊。我知道婆婆可能是心疼钱了，对我吃榴莲这事儿颇有微词，但不好明着反对，可我现在能吃得下去的东西确实不多。婆婆看反对无效，我继续买榴莲吃。本来不喜欢榴莲味道的她也跟着吃了起来，常常是我买2个放在冰箱，再打开时只剩下了半个，知道我一闻油烟味就呕吐。婆婆总是拉着小姑子在厨房忆苦思甜，我当年怀你和你哥哥的时候条件多艰苦啊，当时哪像现在这样，隔一段时间就去医院检查。看小姑子听话的点头，婆婆继续道，那时候穷的都揭不开锅，怀孕8个月还得下地干活呢，哪像现在大鱼大肉还脚情上了。婆婆每天都做一大桌子肉，吃不完只能反复加热，在下一顿饭时拿上来。她逢人便说我浪费，人家怀孕了都能吃喝，就她不行。不知道是我做的饭不行，还是她就是纯矫情。邻居跟我相处的一直不错，不相信我是这样的人，便把婆婆说的话都告诉了我。文思呢，不是阿姨多嘴，家家都有一本难念的经，如果和婆婆有矛盾，还是要解开才好。我以为是和婆婆的年龄差距造成，就跟贺光反映，不然把保姆刘阿姨找回来，让妈回去吧。贺光闻言抿紧嘴唇，但保姆能有咱妈照顾你照顾的精细吗？你看我妈来这几天，我都吃胖了。我反驳，可是都不是我想吃的，她能不能做点清淡的？我妈也是为了咱们这家好，她一直在村沟沟里，总想把最好的给咱们。我顿时无话可说，她见我反应平平，直道，不过我会跟她反映的。我尝试推心置腹地跟她谈，可只觉得自己是在对牛弹琴，不知是不是我的错觉。自从怀孕后，贺光和婆婆对我的态度明显冷淡了，争吵也越来越多，倒是没见过几面的小姑子对我越来越好，看着我总是欲言又止。想起那时我和贺光连夜启程，清晨回到市区，我联系上父母，没想到他们就在西市，一夜没睡赶了过来，帮我报了警。因为这件事，我们上了当地的新闻，突然小有名气了一把。当地电视台正好有一个恋综邀请，想着能赚钱又能培养感情，我就答应了和贺光同去。贺光的妈妈听闻这事儿，把我叫到了她家，嘘寒问暖。陪贺光妈妈出去逛街时，我们路过金店，她直接牵起我的手把我带了进去。贺光妈妈进去就豪爽地说，挑个最大的最好的。贺光帮忙帮文思挑，服务员很有眼色的过来，阿姨，你这是要给谁挑啊？当然是给我儿媳妇儿挑5斤了，您给介绍介绍。我连连摆手拒绝，咱们都到这了，就一定要买，不买不许出去。嫁娶5斤对2个家庭来说的意义非凡。当时我就觉得这是一家子朴实的人，他们早就把我当成了一家人。思及此，我知道自己想的太多。婆婆和老公一直对我不错，我自己去菜市场买了蔬菜，拿去厨房，听到了婆婆和贺光的对话，你这媳妇儿真的仗着怀孕有点恃宠而骄了。今天我买了龙虾鲍鱼，还非要我做小白菜。妈，你别搭理他，那么臭的榴莲都吃得下去，还能吃不下去这龙虾鲍鱼吗？我在门口默不作声，只觉得冷意直达4肢百骸。我越来越焦虑，心想自己是太矫情了。我是独生子女，一直被爸妈教养长大，有点小脾气。结婚这半年，贺光和婆婆一家很少挑剔我的毛病。由于孕吐太严重，我只能每周都去医院进行中医穴位贴敷，浑身难受的回到家，看到摆在桌子中间油腻腻的排骨，我顿时翻江倒海，冲到卫生间吐得昏天黑地。婆婆和老公见怪不怪，见小姑子要起身看我，婆婆瞪了她一眼，阴阳怪气道，是你的，有些人就喜欢装腔拿调。吐完之后，
我打开冰箱，里面我昨天刚买好的榴莲，一块都不剩了。我把手撑在冰箱旁，虚弱地撑着身子。阿北，冰箱里的榴莲没有了，你去帮我买点吧。贺光闻言，见躲不过，便打算起身去买。婆婆顿时火冒三丈，大喊：不许去！你上了一天班了，都累成什么样了？别人不心疼你，老娘心疼。丈夫听到这话，停下了手里的动作，一阵委屈袭来，我泪如雨下。妈，你这话是什么意思？我昨天刚买的一整颗榴莲，为什么今天一块不剩了？婆婆看我掉眼泪，情绪爆发，撒起泼来，眼泪汪汪的把碗往桌上一摔。我真是老了，不中用了，一天到晚伺候人还得受气。我顿时无力感涌上心头，我那苦命的啊，养个婆娘在家是一点不知道节省，一桌菜愣是没一个合她胃口的，就惦记着那几百块钱一个的榴莲。说完，她眼睛阴恻恻地看了看我。贺光闻言，脾气也上来了。妈，您怎么这么说啊？他回头指向我，是不是我不在的地方？你给我妈脸色看了？小姑子眼看矛盾升级，怕我生气，连忙过来安抚我，拍着我的背给我顺气。嫂子，你消消气儿。妈，哥，你们少说两句。我的收入比贺光高出3倍有余，为了不打击他的自信心，我从来不说收入的事。婆婆一家问起房子的事儿时，我解释日后会说服爸妈写上我和贺光的名字。秀才遇上兵，我一股火气堵在心口，反问我什么时候甩脸子了？吃榴莲怎么了？我用的自己的钱，你们管得着吗？好像触碰到了贺光最脆弱的神经，他不顾小姑子的阻拦，不由分说上来给了我一巴掌。我被打得偏过头去，整个人栽倒在地。这一巴掌一看就是对我不满已久，用了十足的狠劲儿，眼里泛起泪光。我抬起眼来，婆婆满脸得意地看着我。嫂嫂，你没事吧？小姑子神色担心，赶紧过来把我扶起来。身后传来婆婆的嘟囔，可真能装。我没有看贺光，默默地跑回房间锁上门。午饭时候我也没有出来，任贺光把门拍得震天响，谁叫都不答应。这一巴掌算是彻底把我打醒了。想起结婚前我认定了贺光，告诉爸妈我想嫁给他。大妈在得知贺光一穷二白没有存款后，说要我考虑一下。我当时一门心思扑在贺光身上，看到他俩的态度十分恼火。房子和车子有那么重要吗？只要他敢求婚，我就敢结婚。大妈见拗不过我，思虑再三，说要见见双方父母。贺光妈妈在来的路上就准备好了彩礼。饭桌上，贺光妈妈直言，我就是普普通通的妇女，拉扯贺光长大不容易，在西市这样寸土寸金的地方，确实买不起房子。爸爸直言，两人结婚还是要有一个稳定的住所。贺光，你未来有什么打算？想定居在哪个城市？婆婆看贺光支支吾吾半天，突然哭了起来。您别难为贺光了，主要是他爸之前做了直肠炎手术，每个星期都要1万多的手术费，最后还是去了。听及此，爸妈也不好再说什么。饭后，我与爸妈在海边散步。爸爸说贺光没有主见，没有物质的婚姻就是散沙。我言辞尖锐，谁说租房子住就不会幸福的？贺光，那是说不过你。爸爸也来了脾气，我女儿要出嫁了，我说几句话还不行吗？但我真结婚的时候，妈妈还是把市中心那套闲置的房子给了我们。你也知道你爸爸，他是为了你好，怕你受苦，要是以后有什么事，一定要第一时间跟爸爸妈妈说，知道吗？那时我穿着店里租来的最廉价的婚纱，已经好几个月没有跟爸妈说话，只觉得这场战争是我胜利了。之前不明白的事情也仿佛拨开云雾，渐渐了然。我越发觉得对不起爸妈，只想给自己几巴掌。我按下信息，发送给了永远不会拒绝我的人。房门外，小姑子焦急地冲着贺光喊道：哥，你怎么回事啊？你怎么能打嫂子呢？突然一声清脆的响声，婆婆的声音透过门传了进来。这些日子是不是给你脸了？还指责起你哥来了，吃里扒外的东西，你以为帮上大款了是不是？看我一直不开门，贺光也着急了。妈，他会不会想不开跟我离婚啊？婆婆啐了一口，那贱蹄子都怀上你的孩子了，蹦跶不到哪去，现在就是个破烂罢了。跟你离婚，谁还会要他？闻言，贺光冷静下来，坐到沙发上，只有小姑子还在悄悄给我发消息，让我别动气。没多久，我等待的那2个人就来了。门被敲得震天响，小姑子打开门，看到是我爸妈，都一脸错愕。趁婆婆和贺光2个没有反应过来，我拿起手机便奔向爸妈。他们看到我红肿的脸，一句话没说，就要带我回家，看我要走。
贺光这才慌了神，拉着我的手就道歉。我狠狠甩开。婆婆也过来跟爸妈说，亲家，文思一直赚的比我儿子多，这就是一根刺儿扎我儿子心里了。今天他这么说话，属于是火上浇油了。男人都是要面子的嘛。这才动手打了文思一巴掌。贺光直接跪了下来，拼命扇自己嘴巴。文思，我是一时冲动，你别不要我，准备好证件，明天去民政局离婚。留下这句话，我狠狠甩开他的手。我还是低估了婆婆的无耻程度。刚走到小区门口，婆婆一家追了下来。距离我们很近的时候，她大喊大叫着跪在了我们一家面前，死死抓住我裤子不让我走。正是下班时间，小区里人来人往，看有热闹看，都凑了过来。婆婆看到人聚集过来，更加来劲，哭得鼻涕一把泪一把，好生可怜。大家给评评理，我这儿媳妇自从怀孕之后，我尽心尽力的照顾，每顿都是一大桌子菜，就因为我吃了点她放在冰箱的榴莲，现在就要跟我儿子离婚。贺光一声不吭站在一旁，看着他妈表演。我怎么感觉那个女生好像在哪看过，是不是一个小明星啊？好像是，看上去有点眼熟。周围人议论纷纷，这时已经有人掏出手机来开始拍摄。儿媳妇，你到底是因为什么要这么做啊？你都怀孕了，要是孩子有个什么好歹，我拿什么脸下去见列祖列宗啊？婆婆打了自己一巴掌，都怪我嘴馋，你原谅妈吧，只要你不走怎么都行，我给你磕头了。贺光也过来了，死死掰过我的肩膀，抓着我的手把我往回带。这婆婆好卑微好可怜啊，这儿媳妇别无理取闹了，赶紧回去吧，不是谁弱谁有理的，咱们不知全貌，还是不要乱评论了。我瘦得像纸片子，夹在中间，浑身使不上一点力气，只本能地推拒他。爸爸好似早就预料到一切，他打了个手势，旁边车上下来了3、4个保镖，直接把婆婆拖到了一旁。贺光见此，赶紧放开我去拉婆婆。我趁机上了车，回到了久违的家中。我紧绷的神经一下放松下来，本想睡个天昏地暗，肚子里的孩子却不允许。但在醒来时，好像只是做了一场噩梦，一切都清明起来。手机被贺光和婆婆连番轰炸，总结起来就是想要离婚，门都没有。婆婆连装都懒得装了，你都怀了我儿子的孩子了，以后谁还会要你？破烂玩意还把自己当大小姐呢。文思，我是爱你的，你可是我的初恋啊！你回来我们好好过，我把我妈送回老家去好不好？他们一个唱红脸，一个唱白脸，可惜我现在再也不会上当了。回到家后，我本以为我的心情会好一些，自己能少受一些罪，没想到孕期反应更加严重。我天天饿得走不了路，两眼动不动就发黑，耳朵也老和堵住了一样，头痛得恨不得撞墙。爸妈把我带到医院时，遇到了最开始帮我治疗的医生。你第一次晕倒过来时就已经很严重了，那时我便和你老公建议终止妊娠，不然你可能都熬不到孩子出生。这性命攸关的事，我居然一无所知，怪不得后来他就带我换了个小医院。做手术忍痛放弃宝宝后，我的身心俱疲，只想快点把事情解决。打开监控，我想复盘一下最近的事情，留一些证据准备离婚。这监控是刚买房子时安装的，和装修融为一体，已经许久没有打开，幸好还可以继续使用。没想到画面刚回溯到3天前，我就看到了让我血气上涌的一幕。那时候我刚刚被爸妈揪出门去，贺光和婆婆抓我无果，生气地摔门进来，小姑子紧随其后。贺光突然薅住小姑子的头发，狠狠一拉，她后脑撞击在地砖上，不顾她痛苦的呜咽，婆婆眼神狠厉地啐了一口，一脚接一脚踹向她，毫不留情。真是养不熟的东西，谁让你给那贱蹄子爹妈开门的？回去就嫁给刘老汉，出来一趟心都野了，把自己当成城里人了，还想念书。他们似乎已经打了一阵。小姑子躺在地上，眼睛无光，除了嘴角的血渍和额头的红肿，像是见惯了一般，毫无反应。婆婆和贺光似乎觉得无趣，打累了之后就在沙发上坐下。妈，现在怎么办？她被她爸妈带回去了。不用怕，幸好你有手段让她怀了孩子。等会儿你服服软，把她骗回来，迷晕了把她带回村，任谁来了都找不着。她要是不回来怎么办？我看她爹可贼得很，结婚的时候说家里没钱，只给了10万嫁妆，但是于文思自己就身价上千万。儿子，你确定他身价真有那么高？妈，咱们市中心这套房子需要验资的，没有1000万身家，看房门槛的都没有。我又看了最近3天的监控，婆婆和贺光一点没有闲着，他们商量，周末小姑子就满18岁了，到时候把她带回村，
能换6万块钱彩礼。我知道必须得马上行动起来了。我带上了保镖，把贺光和婆婆约了出来。见到我，贺光满脸谄媚，轻声劝导：文思，我心里有你，我再也不打你了，回来咱们好好过日子。我说明来意，如果你不离婚，我会以故意杀人罪名向你提起诉讼。我把医生对我目前的意见文件和他掌掴我的视频拿了出来。婆婆满脸不耐：你都被我儿子玩烂了，你离婚之后，谁还会要你这样的小娼妇？我给保镖使了一个眼色，他们立马钳制住婆婆，给了她嘴巴好几巴掌，把她打得嗷嗷直叫。贺光环视一圈，发现这家店居然一个人都没有，早就被我清场了。见这架势，他像只鹌鹑一样，一动也不敢动。婆婆被放开的时候，嘴巴红肿，眼带畏惧地看着我。我居高临下：你们还没有发现吗？婆婆兀地瞪大眼睛：你怎么不吐了？你把孩子打掉了？贺光闻言也震惊地看着我，不敢相信道：文思，你真的这么心狠？婆婆气不过，就要上来打我，被我一脚踢翻在地。贺光，你到底离不离婚？你也知道我还有点手段。话毕，挣扎的婆婆又被扇了几个响亮的大嘴巴，她彻底老实了。贺光见我打了孩子，铁了心要离婚，便提出条件：可以啊，那你给我1000万，或者把现在那套房子给我，我就同意离婚。别想着转移财产，我会申请财产保全。原来人无语的时候真的会笑。好啊，那也要看你有没有本事。我和贺光走出民政局后，他眼含泪水望着我：文思，你还有1个月时间可以考虑。我真被他这故作深情的样子恶心的不行。贺光回到房子，发现他和婆婆的行李被扔得到处都是，物业正带着一堆人在小区门口等着他们。看此情景，婆婆激动万分：你们在做什么？这是我的家，你们凭什么不让我们进去？来人啊，大家快看啊，物业打人了！婆婆这种撒泼的人，物业看得多了。女士，小区只允许业主进入，这栋的业主已经打过招呼了，您没有资格进去。婆婆给贺光使了个眼色，让贺光把物业的人拦住。谁知物业压根不把他们放在眼里，气定神闲地看着婆婆奔到大门，发现门锁早被我换了。她气得直砸门：造孽啊，自己的家都回不去了，物业帮着欺负人啦，没有良心的东西。物业怕她真的损坏什么财物，直接做报警处理。等他们从警局出来，才反应过来，小姑子不见了。你妹那个贱人呢？她怎么不拦着点？真是没用的东西。贺光也摩拳擦掌：怎么回事？她哪去了？妈，你快给她打电话。我早就把小姑子藏了起来，她现在已经年满18，已经具有完全的民事行为能力。贺光和婆婆报警，说家里丢了姑娘，但是他们没有证据，前一天报警，第2天就被撤销。小姑子拿了我给的被殴打的视频监控，警察了解完始末后，也不再管这娘俩。贺光和婆婆赔了夫人又折兵，在网上声讨起我来。他们贷款买了几个热搜，把他们之前跪在小区门口的照片放到了网上。因为是个小演员，又一直在拍戏，贺光的账号有几10万关注。他把婆婆塑造成质朴老实的角色，指责我虐待她，怀孕之后就无法无天了，还拿出了不知道在哪弄的抑郁诊断书。婆婆涕泪横流，好不可怜。我们只是想要一个公平，并不是家境好就可以为所欲为的。贺光画了一个伪素颜妆，白面小生落下泪来。这段婚姻我已经遍体鳞伤，我只求于文思能把我妹妹的下落告诉我。一时间，网络上充斥着对我的谩骂和指责，但只要细看，就知道很多都是贺光买的水军。事情发酵之后，不知内情的网友持观望和看戏态度的比较多。贺光、于文思，这又是谁？有没有懂行的？是网剧演员，这年头谁都能上热搜了。那男的打谁婆婆了？你傻啊，是女的打婆婆了。打谁婆婆了？贺光怕事情有转机，又砸了好几个热搜，还在粉丝群撺掇粉丝去我社交账号网暴我。小姑子怕我受到影响，过来跟我讲说她可以出面作证。我安抚了她，让她好好学习，这才是她现在最紧要的。晚上贺光给我打来了电话：于文思，夫妻一场，我也不想把事情闹得这么难看。我冷笑：你做这么多不就是想要钱吗？贺光露出本来面目：那都是我应得的。这些年我像狗一样伺候你，我打过你1巴掌吗？那我要是不给呢？他威胁：你要是乖乖自己给钱，我还能少要点，不然离婚之后可就不是这个价钱了。你也看到了，现在网友一边倒都站我这边，你猜到时候法官会帮谁？冷静期一到，我们就办理了离婚。看我没有松口，贺光率先发起了仲裁。贺光以为以现在的趋势，我会跪下来求他，
他一声令下，那些无脑网友一人一口唾沫可以淹死我。可是这个时代的网友上过太多次当，早已不是随波逐流的乌合之众。还没等我放出监控录像平反战局，就有网络判官翻出了之前我们曾经参加的那档综艺节目，画面里是婆婆与我的对话和领我去金店买金子的场景。男方妈妈直接就问女方父母平时做什么，听到在小花园种菜，旁敲侧击地问是不是住别墅，算盘珠子都蹦我脸上了。嗨，这女孩还以为买5金是对她重视，人家男方妈妈只是看她有钱，想快点把她套牢。当时节目播出之后，网上有很多反对的声音。贺光卸载了我的短视频软件，由于工作繁忙，我也没太在意。怀孕后我辞去工作，为了打发时间，本想把视频网站都下下来，但贺光不同意，说是有辐射会影响到孩子。现在看到评论，网友的小嘴简直像淬了毒一般。大家别想了，这两人已经结婚了，百度词条上是配偶关系。恋爱脑，我赌他们过不了几年就得离，我赌3个月。有的视频评论已经垒了几千层，最新的日期上有人回复已经离了，喜大普奔，男方要家产，现在正在打离婚官司呢。我把之前准备的监控录像都放到了社交平台。贺光和婆婆图谋我家产，故意隐瞒医生诊治记录，还有要把我骗到偏远地区的视频一出。贺光一夜之间被人人喊打，人家千万家产跟你有什么关系？这么对待给你生孩子的女人，真是恶心。那老太婆的意思是把女孩掳到山村里吗？看上去不是第一次了，建议严查。贺光的社交账号1天之内掉粉20万，直播间也被人举报关停。眼看局势逆转，婆婆再也不要脸面，直接放出话来，我就是要她一半财产怎么了？被我们家粘上，她不死也得褪层皮。开庭时，贺光拿出了不知道在哪里调查出的我个人财产证明材料。于文思在婚姻存续期间购买住房，且资产超过1000万，离婚后这些都属于夫妻共同财产。我要求合法分割，我居然这么有钱，这连我自己都不知道。我女儿确实有上千万财产，但这都属于她的个人财产。爸爸气定神闲，拿出了我的保单证明材料。我给我女儿买了12份100万保险，皆购买于双方婚前，保险费也是在婚前全部交纳。这笔钱跟夫妻财产没有半毛钱关系。离婚冷静期时，贺光看我无法挽回，便借了100万高利贷在网上抹黑我。到开庭前，这笔钱他已经花了70多万，眼看要颗粒无收，他竟然无耻地提出这是夫妻共同债务，让我跟他一起偿还。婆婆十分激动，咋咋呼呼的，这笔钱是没领离婚证之前借的，2个人得一起还。爸爸公司的法务部不是吃素的，我方律师早就准备万全，对方涉案借条的落款日期为12月初，不排除其利用离婚冷静期将本案债务伪造成夫妻共同债务，且贺光所借款项也未用于夫妻共同生活。法官当庭宣判，我不需要对债务承担任何责任，事情总算告一段落，我心里的大石头总算落了地。贺光与婆婆什么都没有得到，还患得债务缠身，都傻了眼。而我在这段婚姻中亦是损失惨重，幸好能够及时止损。事后我问父亲是怎么知道贺光人品的，他傲娇道，当时你被人扔在山沟沟，我和你妈去接你的时候，贺光死盯着我的豪车，眼睛都要瞪出来了。就这样？当然不是，你还记得贺光第一次来咱家不？他的腰都要弯到地里去了，我就感觉这小子也太装了。爸爸显然对我的回应不太满意，想要爆炸。导师妈妈竖起大拇指，哇，果然老奸巨猾，厉害厉害。爸爸开心的小跑去厨房帮忙摘菜了。我资助小姑子念完了高中，她非常争气，也懂得把握机会，考上了国内一所不错的985大学。我送她去上大学时，她提出以后不需要我的资助，钱会慢慢还给我。小姑子，你不用着急钱的事，以后工作了再还就行。我不是你小姑子了，我叫向阳，你以后叫我向阳就行。也多亏了婆婆想快点把向阳卖给老光棍，想用挪户口的事向那老男人再敲诈一笔，一直把户口本带在身边。向阳把户口本一并带走后，很快就把自己贺立南的名字改成了向阳。后来向阳逢年过节都过来看看我，他说贺光因为欠了高利贷，一不小心断了一条腿，他妈为了给他还债，卖掉了老家的房子，即使这样也还是利滚利欠了60多万，实在没有办法，他们只能躲到城中村里寻谋生路。本来贺光还有一副好皮相可以演戏，但他非要做，没有人再敢用他，他只能去会所打工。
知道向阳有出息后，他们来找过他，想把他卖了赚钱。向阳直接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，告诉了高利贷债主他们的地址，还顺便帮忙报了警。贺光被打得够呛，见无法抓到向阳，便把他风韵犹存的妈嫁给了村里的光棍。向阳缓缓道出他们的结局，见我盯着他，便问我，你是不是觉得我太狠了？我拍了拍他的肩膀，不会，他们恶有恶报罢了。他眼里有光，狡黠地笑了。临走前他留下了一句话，这算什么报应？他们的报应才刚刚开始呢。晚安。